这是哪儿？夏寒烟迷迷糊糊地睁开眼，入眼的便是破破烂烂的房间，还堆满了干柴稻草。夏寒烟想坐起来看看这是哪里，刚一动，头上和身上就有一股疼痛传来。他下意识地想捂住后脑勺，可是他动不了，因为他的手脚都被绑着。他利用巧劲将手从绳子里挣脱出来，然后赶紧摸了一把后脑勺，一看手上全是血，他这是被人开瓢了。夏寒烟都气笑了。好啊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到处都是监控的世道，竟然还有人敢绑架。没错，眼前这环境再加上被绑住的手脚还有头上的伤，他认为自己被绑架了。夏寒烟将脚上的绳子解开，这时他才注意到他身上的衣服换了。这是啥衣服啊？里三层外三层的，这是古装？这帮绑匪还挺聪明，竟然把我的衣服给换了。夏寒烟刚解开绳子，想看看外面的情况，突然一股眩晕感传来，脑袋一阵刺痛，身上也像是被大卡车碾压过一般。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如潮水般涌入脑海，好半晌夏寒烟才缓过来。此时他脑子里多出了好多陌生又熟悉的记忆，再看看自己身上的衣服，他这是穿越了。原主也叫夏寒烟，7岁的时候就被亲生父母卖进了首富家做丫鬟，这么多年从没来看过原主。原主对爹娘的记忆已经变得模糊了，记忆里家里好像还有一个弟弟、一个姐姐和一个妹妹，可唯独原主被卖了。原主对此耿耿于怀，这么多年也从不刻意想起他们，似乎是想彻底将他们忘了。首富家姓徐，他刚来就被夫人指给了府里的二小姐，由于二小姐是庶出，所以在府里的日子并不好过。她身为二小姐的丫鬟，那更是如履薄冰，府里的丫鬟小厮谁都能来踩上一脚。原主每天有干不完的活，真是睡得比狗晚，起得比鸡早，每天都是筋疲力尽的回来。说是二小姐的丫鬟，可她觉得她好像是全府的丫鬟。不过二小姐对她倒是很好，主仆2个相依为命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。随着原主越长越漂亮，这府里的人对她都是虎视眈眈。二小姐这个不受宠的主子根本就护不住她。先是徐府的2个公子都想让她做通房，不惜大打出手。平时人模狗样的徐员外看她的眼神也总是色眯眯的，可奈何夫人是个母老虎，徐员外只能看却不敢动她。夫人认为她是个狐妹子，不但勾引了她的2个儿子，还让兄弟2个反目，所以将她打了一顿，绑起来，等明天就把她发卖了。谁知道打她的人也不知道是不是和她有仇，一棍子打在她的头上，原主当场就死了。就是这时候夏寒烟就穿了过来，可她是怎么穿过来的？她好像就是把奶奶送她的一个镯子给摔坏了，她心疼的去捡镯子的碎片，就不小心划破了手指，然后她就晕了，醒来就到了这里。想到镯子，夏寒烟赶紧伸出手，竟然发现镯子正好好的戴在她的手腕上。太好了，奶奶给我的镯子现在还好好的，没有摔碎，这可是奶奶留给我的遗物，没想到被我打碎了。这下好了，镯子又回来了。夏寒烟的手不自觉地抚摸上镯子，没想到眼前一晃，她瞬间出现在一片黑土地面前，旁边有一口水井，远处有一条河，河对面还有树林。夏寒烟来不及探究这是哪里，因为她看到了井里的水，突然就觉得十分口渴，于是就捧起水大口大口地喝了起来。井水入口甘甜，几口水下肚，她觉得身体里暖暖的，就连后脑勺和身上的伤都不那么疼了，头也不那么晕了。夏寒烟这才开始打量眼前的地方，只见远处有4块黑土地，不过此时光秃秃的啥也没有，边上还有一座竹屋。夏寒烟推开门走进竹屋，竹屋内除了一张桌子空空如也，上面放了一张纸。夏寒烟走过去拿起纸，只见上面写着几行字：此地名为随身空间，井里乃是灵泉水，可解百毒，活死神，瘦白骨，强身健体，美容养颜。黑土地可种万物，成熟周期短，种出来的作物蕴含灵气，多吃对身体有益。空间内一切都能用意念操控，望有缘人合理使用。看完介绍，夏寒烟也终于对这里有了一定的了解，这还真是因祸得福，竟然误打误撞开启了随身空间。他刚要把纸放回去，就见那张纸突然变成了一只可爱的小熊猫，它只有巴掌大小，长得十分可爱。宿主你好，我是你的空间管家，我叫暖宝。暖宝，你好可爱啊！嘿嘿，谢谢宿主夸奖。暖宝，空间里可以放外面的东西进来吗？可以的，宿主，死物活物均可，不过人的话就只有宿主自己可以进来，其他人都是不可以的。那我要怎么出去？宿主只要心里想着出去，就会立刻出去。夏寒烟仔细观察了一下这具身体，他还挺适应的，现在身上的伤也好了，这灵泉水果然逆天。眼下这丫鬟她肯定是不能再当了，既然夫人打算卖了她，那就先出去再说。不过这徐府就是个为富不仁的暴发户，这些年可没少做坏事，尤其是那2个狗屁徐公子，整日招猫逗狗，调戏良家女，欺负老幼，真是畜生不如。这样的人家
竟然让他们这么有钱，还真是天道不公。原主在这里待了这么多年，吃了这么多苦，遭了这么多罪，拿点赔偿再走不过分吧？说干就干，夏寒烟来到房门口，偷偷打开一道缝隙，见外面一个人都没有。再走不过分吧？说干就干，夏寒烟来到房门口，偷偷打开一道缝隙，见外面一个人都没有，竟然没有看守的人。真不知道是对原主太放心，还是认为原主压根就跑不了。也是，就原主那唯唯诺诺的性格，卖身契攥在主家手里，他还真不敢跑。夏寒烟偷偷出来后，按照原主的记忆，先是去了大公子的房间。此时的大公子正抱着一个丫鬟睡得像死猪一样，这丫鬟也不是啥好人，经常欺负原主。这两人凑到一起，还真是婊子配狗，天生一对。既然碰到了，不收拾他们一顿，再走都对不起原主。暖宝，能不能让他们晕过去？你主人我要干件大事。没问题的，交给我吧。很快，夏寒烟就发现房间里没动静了。暖宝的声音适时响起：宿主，他们已经晕了，放心，你随便走，保证他们两人不会醒。那就好，谢谢我的暖宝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宝宝。嘿嘿，不用谢，暖宝就是为宿主服务的。他在房间里找到了大公子那把剑，这徐大公子整日游手好闲，整天带把剑招摇过市。夏寒烟拿着剑来到二人面前，对着徐大公子的头就是一顿剃，最后直接把他的头剃成了一个卤蛋，光溜溜的，显得十分滑稽。暖宝，这东西坏得很，能不能把他的那啥给废了，省得一天到晚到处寻花问柳。这个交给暖宝，暖宝让他以后见了女人就软。暖宝，看看这间房子的银子放在哪儿？好的，宿主，请稍等。过了一会儿，暖宝的声音传来：宿主，银子在前方10米的抽屉里，左边的衣柜里也有，还有床铺下。夏寒烟按照暖宝的指示，将房间里的所有金子银子全部收进空间里，目测怎么也有500两。这大公子还挺有钱的，看到柜子里厚实的倍数，通通给他收走，就算自己不干，也可以给那些穷人干。搜刮完大公子房间的钱财，夏寒烟将床上的丫鬟用衣服一裹，直接扛走了。这丫鬟是大小姐身边的丫鬟，叫莲儿。因为大小姐受宠，这丫鬟也没少作威作福，欺负最多的就是原主。今天这么好的机会，怎么会放过她？奇怪，怎么感觉我的力气变大了？扛着这个女人一点都不感觉重。这当然是灵泉水的功效了。如今已经是深夜，此时府里静悄悄的。夏寒烟扛着莲儿，直接大摇大摆的去了二公子的房间，让暖宝将二公子也弄晕。今天二公子倒是清心寡欲，竟然自己一个人睡的，那不是正好？嘿嘿，暖宝，把他的那个东西也废了吧，留着都是祸害。夏寒烟说的毫无表情。好的，宿主。夏寒烟同样把二公子的房间也搜刮了一顿。这个二公子比大公子有钱，找到了差不多1000两，看着这回功夫就有了1000多两银子。夏寒烟不得不感慨一句：打家劫舍是真挣钱呀，难怪古代会有那么多江洋大盗。就这整得他以后都想去劫富济贫了。宿主，你可不要误入歧途好呀。好好，我就是想想，也没真想去做，你紧张什么？夏寒烟把府里所有欺负过原主的人通通都搜刮了一遍，最有钱的还是徐员外这个老色鬼，光是家里的银票就有上万两，还有那成箱的银子全部给他收走。还有大小姐，这个大小姐背地里没少欺负二小姐主仆2个，那就给他点教训。暖宝，能不能让他越变越丑？最好是过个10天半个月的再变丑，这样不会引起怀疑。好的，宿主放心，我已经在他脸上抹了慢性毒药，等半个月后就会毒发，这张脸也就毁了。放心，大夫看不出任何端倪的。干得漂亮！夏寒烟内心一阵舒爽，把那个老色鬼的命根子也废了吧。好的，宿主。夏寒烟还去了厨房，快，这厨房好东西可真不少，百姓家里怕是都吃不饱饭。他们徐府倒好，整天大鱼大肉的，也不怕吃死。暖宝，放进空间里的东西会不会坏掉？不会的，宿主，空间有保鲜功能，放进来什么样，拿出去还是什么样。那就好。大米白面收，鸡鸭鱼猪肉收，各种蔬菜收，做好的肉包子连带蒸笼收，燕窝收，各种调料收，锅碗瓢盆收。眼看厨房被收的差不多了，他又去了偏院的马厩。后院马厩里站着5匹骏马，个个高大威猛，喂得油光水滑，长得膘肥体壮的，直接收。他最后去了二小姐的房间，看到躺在木板床上瘦弱的女孩，双眼红肿，一看就是刚哭过。夏寒烟一阵心疼，他知道这大概是原主的情绪，这二小姐怕是他最放心不下的人了。明天他就会被夫人发卖，以后就不能照顾她了，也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见面。金银肯定是不能给他留，就算留了，以他的处境也留不住，说不定还会招来祸事。尤其是明天府里丢了这么多东西，而二小姐却突然有钱了，那不是太巧合了吗？不过可以给他喝点灵泉水，喝完灵泉水力气会变大，以后应该也能少受点欺负。如果能撑到嫁人的年纪，说不定就能摆脱这徐府了。如此想着，夏寒烟便让暖宝让二小姐陷入沉睡。夏寒烟从空间取出灵泉水，整整喂了2大碗才停下来。夏寒烟直接回了柴房，关好门就坐在了草堆里。今天一天都没吃东西，他从空间里拿出刚刚从厨房搜刮来的肉包子还有烧鸡，
他一手肉包子一手烧鸡，吃得满嘴流油，最后又喝了一碗灵泉水，吃饱喝足，眼下就等着天亮了。天亮以后，这徐府定会热闹非凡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一声惊叫将所有人从睡梦里吵醒。被惊叫声吓得一哆嗦的大公子没好气地吼道：大早上鬼哭狼嚎的，要死了！来人，拉出去打死！只见下面站着的小厮立刻诚惶诚恐地跪在地上，然后结结巴巴地说道：公子饶命！你的头发！头什么头？拉出去乱棍打死！大公子不耐烦地说道。这时被叫进来的2个小厮看到大公子的样子，也瞪大了眼睛，见进来的2人也傻愣愣地看着他不动，大公子顿时怒气横生。都愣着干啥？活得不耐烦了？大公子，您的头发没了！我的头发呢？谁剃了我的头发？是不是你？隔壁院子又传来一道女人的惊叫声。什么声音？去，还不快去看看！大公子气愤地踹了一脚地上的小厮。隔壁的房间里，莲儿睁开眼就感觉有人在自己身上揉来捏去的，想到昨天和大公子成了好事，心中正得意着。这大公子还真是精力旺盛，一大早上的就对他上下其手。哼，夏寒烟那个狐狸精长得好看又如何，还不是没福气。等老爷夫人一去，这万贯家财可都是大公子的，到时候他再好好伺候大公子，如果再生个一儿半女的，那后半生可就稳了。而夏寒烟那个小贱货只有被发卖的份儿，最好被卖到穷山沟沟里才好。莲儿娇滴滴的叫了一声：大公子，你讨厌！这一抬头看到眼前的人，顿时惊叫一声：怎么是二公子？二公子怎么会在我的床上，还对我上下其手？我明明记得昨晚是和大公子一块睡的，不可能看错。听到女人尖叫的声音，又喊的是大哥，二公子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什么都是大哥的，连一个卑贱的丫鬟都选大哥不选他。本来早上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怀里多了个女人，还有些惊讶，定睛一看，原来是大姐身边的丫鬟莲儿。怎么了？看到小厮进来，莲儿赶紧钻进被子里躲起来。大公子听到消息，这才想起来自己昨晚是和莲儿一起睡的，结果他现在却爬上了老二的床，他的头发肯定是这个贱人剃的，就是老二授意的。这个贱人竟然敢背叛他，那就把他卖进窑子里，让他好好尝尝背叛他的下场。这边的鸡飞狗跳到底还是惊扰了徐员外和夫人。听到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夫人气得直哆嗦，一气之下让嬷嬷拿了卖身契将莲儿卖进了窑子。老爷夫人，府里遭贼了，厨房里的食材全都不见了，就连锅碗瓢盆都不见了。什么？可有抓到偷窃之人？没有。管家摇摇头。正在这时，负责马厩的小厮也慌张地跑来跪在地上，声音惶恐说道：老爷夫人不好了，马厩里的5匹马都不见了。什么？马不见了？这下徐员外腾的一下就站了起来，那5匹骏马可是他最喜欢的，是哪个贼人竟然敢偷他的马？快去看看府里还少了什么。说完就跑回了自己的房间。这一看不要紧，好多人发现丢了银钱，徐员外和徐夫人更是差点撅过去，他们钱都不见了，这些东西就好像是凭空消失的一般，一点线索都没有。整个府里人心惶惶，最后徐员外无奈只能选择报官，可官府的人来查了半天，啥也没查出来。夏寒烟在柴房左等右等，门被大力推开后，便走进来一个小厮和一个婆子。只见赵嬷嬷上下打量了夏寒烟几眼，随后便在他身上一顿翻找。穷鬼，啥也没有。夏寒烟看了看自己手腕上的镯子，他没看到这个镯子。宿主，这个镯子别人是看不到的。行了，你把他带走吧，夫人说了，直接送去牙行。是，嬷嬷。他被小厮领进牙行，很快就有一个伙计走过来，不等伙计说话，那小厮就开口说道：这人你看给多少钱？5两银子，你看可还行？行，人交给你们了，这是他的卖身契。伙计把夏寒烟带到后院的一个房间里，3天他只喝了3碗稀到不能再稀的米汤。到第4天，突然有人把他和另外10几个小姑娘带到了一个房间里。夏寒烟一进来就看到这房间里坐了一个穿着粗布麻衣、头发花白的老太太，约莫50多岁的模样，看样子不像有钱人，从她拘谨的模样中就可以看出来，这人应该是第一次来这种地方。那这样的人为什么要买下人呢？嫂子您看，这都是符合您条件的小姑娘，她们基本都15、16岁的年纪，有的是被父母卖掉的，还有是被主家发卖的，您看看可有合眼缘的？好，我看看。只见那老太太走到众人面前，从左到右的看着这些姑娘。夏寒烟看了看其他人，只见他们都尽量低着头，好像生怕被老太太选中一般，他们都希望自己能被卖到有钱人家，至少吃穿不愁。
可夏寒烟却不是这样想的，她只想尽快脱身，只要有人买她就行。她身上有的是钱，她只想拿回自己的卖身契，最后再弄个户口，这样以后去哪儿都可以。于是其他人都是低着头不看妇人，只有夏寒烟抬头挺胸。那老太太见这些小姑娘都低着头，一看就是不想被她选中。老太太名叫曹春香，今年也才39岁，不过因为常年干粗活，家里外头都是她一个人忙活，头发花白，身子单薄。她今天来这里就是想买个15、16岁的小姑娘回去，一来能帮家里干点活，二来她想给4个儿子买个媳妇儿。可这些小姑娘看样子都不愿意呢，时间紧迫，她根本就没时间去给儿子相看人家。再说就他们家的条件，娶媳妇还真是困难，只怕没有人愿意把姑娘嫁进他们家。无奈她只能来这里买一个。这些不愿意的小姑娘她自然不会选，她要买就买心甘情愿跟她走的，不然回了家只怕也不得安宁。夏寒烟排在倒数第2个，其他人都是低着头，只有夏寒烟挺胸抬头。曹春香看过去的时候，她还点头笑了一下。曹春香几乎是瞬间就相中了这个姑娘。这个姑娘怎么卖的？伙计一看曹春香指着夏寒烟，立刻就笑了。哎呀，嫂子您可真是有眼光啊！这小姑娘可是从大户人家当过丫鬟，啥活都会干，您买她指定不亏。这小姑娘要10两银子。10两？曹春香怎么也没想到这小姑娘竟然这么贵，她手里只有8两银子，看来是买不了这个小姑娘了。哎呀，嫂子，我看您也是诚心想买，价格好商量，您看您手里有多少钱？曹春香一看伙计的态度，眼睛一转说道：身子家里穷，就只有这6两银子。那伙计一咬牙，6两就6两。行，嫂子，这丫头您给6两领走。真的？那谢谢伙计了。不用客气，嫂子您到这边办理一下手续。夏寒烟默不作声地跟着2人去了前厅。曹春香给了钱，小厮就将卖身契递了过去。姑娘，跟我走吧。夏寒烟点点头，便跟在曹春香身后走出了衙行。他站在阳光下，看着前面的曹春香，不管这人要买他做什么，夏寒烟都是感激他的。等他的户籍办好后，就给这婶子一笔钱，从此以后他就是自由身了。夏寒烟跟着曹春香来到城外，掏了4文钱，2人便坐在了牛车上。夏寒烟看着天都快黑了，他仍然坐在牛车上晃悠。就在夏寒烟迷迷糊糊要睡着的时候，突然感觉自己的肩膀被人拍了拍。丫头，你醒了，我们今晚在这里住一晚，明天再继续赶路。还没到？没到呢，明天就到了。夏寒烟跟着进了一家小客栈，曹春香要了一间最便宜的房间，2人急急便歇下了。看到身旁的人睡熟了，夏寒烟让暖宝让人睡得更深些。他意念一动，便闪身进了空间。刚一进来，就发现他的空间好像变样了。只见黑土地旁边多了2个围栏，一个里边关着5匹骏马，一个里边关着鸡鸭。远处的河里还有鱼儿在欢快地跳跃着。暖宝，这些都是你整理的吗？夏寒烟看着飞来飞去的暖宝问道。对啊，宿主，你放进来的东西，暖宝都会帮你分门别类整理好的。暖宝真好，辛苦我的暖宝了。嘿嘿嘿，暖宝是你的空间管家，这些都是暖宝应该做的，宿主不用客气。夏寒烟走进竹屋，就见竹屋被分成了3个房间，一间是卧室，里边放了木床和衣柜；一间是厨房，从徐府收进来的厨房用品全都安置在这里，食材也全部分类放好；还有一间用来储物，这里多出了好几排一格一格的货架。他在徐府搜刮来的金银珠宝还有银票全都整整齐齐地放在格子里。夏寒烟躺在床上迷迷糊糊的便睡过去了。第2天天刚亮，曹春香又带着夏寒烟走了1刻钟去坐牛车，又走了1个小时便到了一处村落。下了牛车，曹春香付了4文钱的车钱，夏寒烟则是在打量眼前这个村子。入眼便是一排排的茅草房，好一点的有泥土房，家家的院墙都很矮，几乎没啥私密性可言。夏寒烟看到这个村子后，心里就1个字：穷；2个字：真穷；3个字：特别穷。2人刚走进村子，就有人和曹春香打招呼道：哟，这不是春香嫂子吗？这是打哪儿回来呀？这怎么还跟着个小姑娘啊？是铁蛋娘啊，我刚从隔壁镇上回来，这姑娘是我买回来干杂活的。哎呦，那可够远的，赶紧回家歇歇吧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2人前脚刚走，铁蛋娘后脚就把曹春香带回一个小姑娘的事传得人尽皆知了。春香婶子还说是买回来干杂活的，我看呐，就是给他那4个儿子买的媳妇儿。哎呦，这小姑娘进了他们家，那不是进了火坑吗？谁说不是呢？就他们那一家子老弱病残的，进了他们家，那就得像个老黄牛一样起早贪黑的干，早晚呐得累死。我看这曹氏也是没办法了，好人家的姑娘谁能看上他们家呀？这才花钱买了个上门媳妇儿。你且看着吧，
这姑娘在冷家待不了几天就得跑了，最多10天。我猜呀，5天。我猜呀，3天都带不上。哼，没准啊，一会儿知道冷家的情况就得跑。到了，这就是婶子家。此时夏寒烟站在院子外面，看着院子里只有一座摇摇欲坠的茅草屋，还有到小腿的篱笆院，几块破木板做的漏风大门，院子里还有一口水井。早就知道这婶子家里穷，可也没想到这么穷呀。看到夏寒烟在打量自家院子，不知道为什么曹春香内心十分紧张。这姑娘虽说是她买来的，可这个家实在是太穷了，只怕她根本就留不住她。走吧，丫头，进去吧。夏寒烟说完便跟着曹春香进了院子，院门咯吱一声被打开，夏寒烟随后就看到一个大概10来岁的小男孩从茅草屋里跑了出来，看到曹春香立刻扑过来喊道：你回来了，你累不累？四郎给你倒水喝。说完就噔噔噔跑回了茅草屋里，不一会儿就端着一个和了口的粗瓷碗，小心翼翼地走了出来。娘，你喝水。曹春香把碗接过来，转身递给了夏寒烟。丫头呀，喝口水吧，赶了1天的路了。谢谢婶子。夏寒烟把碗接了过来。牛车走了几个小时，她也确实渴了，又不能把空间里的水拿出来喝，眼下也顾不上瓷碗缺不缺口了。她是真的渴了，接过来就喝了起来。娘，这就是你给我和哥哥们买来的媳妇儿吗？夏寒烟喝到嘴里的水一下子就喷了出来。啥玩意儿？买来的媳妇儿？还他和哥哥们？那我要到底给几个人当媳妇儿？看到夏寒烟的反应，冷四郎憨憨地摸了摸脑袋说道：媳妇儿，你咋了？难道是水不好喝吗？这下夏寒烟更是风中凌乱了。啥玩意儿？媳妇儿？你个小屁孩才多大呀？看着也就7、8岁的样子，就管我叫媳妇儿？夏寒烟有些尴尬地看向曹春香，干巴巴地说：婶子，这……咱们进屋说吧。夏寒烟也不喝水了，将碗递给四郎。四郎看着夏寒烟甜甜一笑，然后接过了瓷碗。谢谢。夏寒烟习惯地说了一句：不用谢，以后你就是我媳妇儿，你要我干啥都行。夏寒烟只能尴尬地笑了笑，跟着曹春香进了屋，留下冷四郎嘿嘿傻乐。媳妇儿朝他笑呢，那是不是说明他喜欢我啊？夏寒烟进了茅草屋，入眼便是一张瘸了腿的桌子，旁边是一口大锅，下面用石头砌了石灶，然后左右两边各一间房。左边的房间里还有咳嗽声传来，右边的房间里倒是没什么动静。房间里干净得很，因为啥也没有，这还真是家徒四壁。曹春香把夏寒烟领到了左边的房间，曹春香一进来就说道：你们是不是没给你爹换尿布啊？娘，我给爹换过了，不过我都放在这个布盆里了，还没来得及去洗。那尿骚味儿就是从那里散发出来的。夏寒烟移开目光，又看向了木板床上的人，只见木板床上正躺着一个瘦骨嶙峋的老人，看着像是个披着人皮的骷髅架子，有些吓人。这是曹春香的相公冷言，因为给人家盖房子从房顶摔了下来，从此便瘫痪在床。要不是不放心曹春香和4个儿子，他早就撒手人寰了。床上的人应该是听到了曹春香说话的声音，这才缓缓睁开了双眼。春香，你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我还好，你不用担心。这就是你买回来的孩子吗？见老人家看过来，夏寒烟笑着点了点头，算是打过招呼了。4郎、大郎、2郎、3郎去哪儿了？娘，大哥去做工了，在县城还没回来。2哥在房间里，3哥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去把你2哥叫过来。好的，娘，我这就去。4郎说完就跑了出去。夏寒烟这时候才知道，这婶子有4个儿子。丫头，这屋里简陋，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，委屈你了。没事，婶子，我站着就行。这时门帘被掀起，4郎扶着一个弱柳扶风的男子走了进来。男子眼睛上还系着白布条，皮肤白皙，五官俊俏，看着像是个读书人，就是眼睛好像是看不见，不知道是受了伤还是天生的。这个人便是冷二郎，名字也能看出来，在冷家排行老2。以前冷言会盖房子能挣钱的时候，他们也在县城读过书，不过除了冷二郎，其他人都不是读书的料，所以后来便只有冷二郎自己一个人读书。可是有一天在书院里被人推了一下，头磕在桌角上，当时就磕晕了。等醒来的时候眼睛就看不到，大夫说因为磕到头，脑袋里有淤血才导致失明，这个他也没有办法排除淤血，只能慢慢恢复。等淤血散了，说不定还有希望恢复光明。冷二郎刚走进来就说道：娘，是你回来了吗？
曹春香上前扶住儿子的手。哎，娘回来了，娘不在这2天，你怎么样啊？儿子没事，娘不用担心。冷二郎轻声细语地说。好，那就好。曹春香每次看到自己这个儿子，除了难过就是惋惜。曹春香扶着二郎坐在床沿上，这才转过身看着夏寒烟说道：丫头，婶子也不瞒你了，这个家你也看到了，啥也没有，只有一家子老弱病残。这个是我相公，叫冷言，婶子娘家姓曹，生了4个儿子，大郎今年20有4了，今日去县城做工还没回来，等晚上会回来的。二郎今年20岁，就是他，眼睛因为受伤看不到了。3郎今年16岁，整日不着家，也不知道跑去哪里疯玩了。4郎就是他，今年11岁。夏寒烟看着眼前这个小豆丁，原来这孩子已经11岁了，怎么长得这么小，看上去像是7、8岁的样子。曹春香见夏寒烟不说话，便接着说道：丫头，婶子知道把你买回来让你给我4个儿子做供妻，委屈你了。婶子只求你看在婶子一大家子老弱病残需要照顾的份上，能留在这个家里。你只要能留在这里2年就好，2年后啊，婶子就把卖身契还给你，到那时候你是走是留，婶子绝不拦你。曹春香说了一大堆，夏寒烟一句都没听进去，她只听到了那句给我4个儿子做供妻。供妻？是我想的那个意思吗？4个人共用1个妻子，我做梦都不敢这么做。这到底是个什么时代啊？怎么还有供妻的存在？丫头，丫头。夏寒烟回过神，就见曹春香一脸疑惑的在叫。见他回神，曹春香问：怎么了丫头？是不是饿了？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没有，婶子我没事。冷二郎也是这时候才知道，娘真的给他们买了一个媳妇儿回来。这声音听着娇娇柔柔的，应该是个性情温婉的女子，只可惜她看不到。夏寒烟想了想当前的处境，她的卖身契还在曹婶子手里，最主要的是她没有户籍，这个就不是她现在能办得了的。如今这婶子只让她留下来照顾他们2年，2年之后她就是自由身了。这具身体现在才15岁，再过2年也才17岁，在现代还是个孩子呢。反正她现在也没地方去，不行就留下来。婶子，我可以留在这里2年，帮你照顾家里，做些杂事。可是我有2个条件，希望您能答应我。你说，婶子听着呢。只要你答应留下来，婶子都答应你。曹春香有些激动。第一，婶子帮我把户籍办了，我要脱离奴籍，还要把户口落在你们家户头。见他回神，曹春香问：怎么了丫头？是不是饿了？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没有，婶子我没事。冷二郎也是这时候才知道，娘真的给他们买了一个媳妇儿回来。这声音听着娇娇柔柔的，应该是个性情温婉的女子，只可惜她看不到。夏寒烟想了想当前的处境，她的卖身契还在曹婶子手里，最主要的是她没有户籍，这个就不是她现在能办得了的。如今这婶子只让她留下来照顾他们2年，2年之后她就是自由身了。这具身体现在才15岁，再过2年也才17岁，在现代还是个孩子呢。反正她现在也没地方去，不行就留下来。婶子，我可以留在这里2年，帮你照顾家里，做些杂事。可是我有2个条件，希望您能答应我。你说，婶子听着呢。只要你答应留下来，婶子都答应你。曹春香有些激动。第一，婶子帮我把户籍办了，我要脱离奴籍，还要把户口落在你们家户头。这个不用你说，我也会这么做的。你和大冷他们成了亲，户口是必须要落在我们家的。等你有了户口，自然就脱离了奴籍。我可以和他们先领婚书，不过我和他们毕竟是陌生人，能不能让我们先培养一下感情？如果合得来的话，我们再圆房。如果……这个你不用担心，婶子本来也是想着让你们相处相处再提这件事的，可想着既然4郎说了，我也就没有必要瞒你了。至于圆房的事儿，这个看你，我这4个儿子呀，你随便挑，看上哪个就和哪个圆房，我保证他们不会有任何意见。你要是一个都没看上，2年后你也可以离开。但是婶子有个不情之请。婶子你说，你要是一个都看不上，婶子能不能收你当个干女儿？你以后啊，只要回来看看婶子就行。夏寒烟着实是没想到，这婶子竟然如此好说话。她提的要求不但全都答应了，还给她足够的选择。从小便没享受过母爱的夏寒烟瞬间心里暖暖的。
原来这就是被父母呵护的感受吗？好，我答应婶子。好，婶子这就去做饭。你应该也饿了吧？一会儿大郎和三郎就回来了，你正好都见见。好，那个我能去院子里看看吗？正好熟悉熟悉这里。好，去吧。四郎，你陪丫头一起去，带她四处看看，熟悉一下环境。知道了，娘。走，媳妇儿，我带你去院子里看看。来到院子里，冷四郎就开始给夏寒烟介绍。媳妇儿，你看这里是咱们家的菜园，菜园旁边那个茅草房就是茅房，合作的地方。夏寒烟朝着小豆丁手指的方向看去，就见茅草房后面的空地上种着各种小菜，看着嫩绿嫩绿的，还有一大块空地是空的，什么也没种。看到四郎说的茅房，这是厕所，怎么连个门都没有？这要怎么上厕所啊？这也不方便脱裤子呀，好歹用木板挡一下也行呀。走，媳妇儿，这里没啥好看的。四郎，咋了，媳妇儿？四郎，你能不能不叫我媳妇儿？可你就是我媳妇儿，娘说她买回来的就是我媳妇儿。可是你还这么小就叫别人媳妇儿，你的小伙伴不会笑你吗？嘿嘿，不会，我有好几个小伙伴，他们和我同岁，他们都有媳妇儿。啊，11岁就娶媳妇儿了？对啊，他们的媳妇儿都和你一样是共妻，他们说等他们长大了就可以和媳妇儿睡觉了。看来这里共妻不是什么新鲜事儿，反倒是挺常见的。经过冷四郎的介绍，夏寒烟知道这个村子名叫狼牙村，是青陵县城辖下的一个小山村。从这里去青陵县城坐牛车要走1个小时。这村子不大，只有30多户人家，光是因为穷，娶共妻的人家就有10多户，已经占了半数以上。难怪四郎一点都不觉得尴尬。夏寒烟把这个家里里外外都看了一遍，其实也没啥好看的，因为这房子简陋得很，根本就没啥东西。四郎，去后院给我拔点青菜。来了，娘。四郎说完就跑去了后院，不一会儿就拔了不少小青菜过来。他拿到屋檐下开始摘菜，这孩子倒是勤快，什么都会干。夏寒烟走过去和冷四郎一起择，刚择了没一会儿，一个高高壮壮瘸腿的男人便走了进来。看到来人，夏寒烟仔细打量了几眼，给人一种不好惹的感觉，只可惜腿是瘸的，走起路来有点影响形象。正在夏寒烟猜这人是曹婶子的哪个儿子的时候，就见四郎高兴地站了起来，看着来人喊道：大哥，你回来了，我去给大哥倒水。冷大郎一进院子就看到了房檐下的那个小身影，这个女孩他不认识。夏寒烟有些尴尬，他也不知道说啥，于是两人就这么大眼瞪小眼地看着对方。大哥，喝水。说完便接过了瓷碗，咕咚咕咚地喝了起来。大哥，这是娘给我们买回来的媳妇儿。媳妇儿，这是大哥。四郎给两人简单的介绍了一下，夏寒烟朝着冷大郎点点头，冷大郎也点了点头，没说话。他本来就话少，自从腿瘸了以后，因为自卑话更少了。原来这就是娘给他们买回来的媳妇儿。想到这小丫头毕竟是自己媳妇儿，他这样冷冰冰的不说话，小丫头会不会觉得他很凶？我叫冷大郎。大哥好，我叫夏寒烟。我记住了，原来媳妇儿叫夏寒烟，名字真好听。长得虽然有些瘦弱，不过还挺好看的，比村里的翠花好看。翠花是狼牙村村长家的姑娘。这时院门再次被推开，就看到一个男子叼着一根狗尾巴草走了进来，这肯定就是曹婶子说的跑出去疯玩的冷三郎了。这一下4个狼到齐了，果然就见四郎开口喊道：三哥，你回来了，娘刚才还找你呢。冷三郎没管和他说话的四郎，而是用探究的目光看着夏寒烟。哟，这是哪里来的小娘子？比翠花好看。见三哥在打量夏寒烟，四郎赶紧又介绍了一遍。三哥，这是娘给我们买来的媳妇儿。媳妇儿，这是三哥。听曹婶子说，冷三郎今年16岁，比原主大。三哥好。这下冷大郎心里平衡了，嘴角不自觉地扬了扬。媳妇儿不只管他叫哥，三郎也是哥。娘还真给我买了媳妇儿啊！媳妇儿，我叫冷三郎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夏寒烟。夏寒烟啊，那以后在外面我就叫你烟烟，在家就叫你媳妇儿。你随意。媳妇儿，你是哪里人呀？我是隔壁县城的，
是被大户人家发卖到牙行后，又被曹婶子买下的。